你是不是也觉得这台 High Road 很迷？每次练都是斜方跟手先酸。那我花1分钟从力学的角度出发，来帮你解开这个谜团。首先，大家容易以为这台的设计与隔壁它的兄弟一样，动作是肩伸展为主，练中下段阔背的。实际上，越滑到动作的中后半段，越会受斜轴设计的影响，轨迹变成以水平外展为主。所以，当你照着本来的方向一路向下拉，就容易因为轨迹主要将你向外带，造成手肘需要过度内扣来配合整体动作，手腕过度屈尺偏，累积不必要的压力，最后再影响你的肩胛骨无法在动作向心时顺势的做出内收后倾，甚至容易向前跑，而间接导致了你的整体背部感受不好。所以有没有可能你不是练错，你只是认错了器材的功能而已？我相信看到这里，可能已经有些人知道怎么样拉会比较顺了。那如果你还是不确定的话也没关系，因为我把这台 High Road 的实用操作技巧整理在下集，下方留言划船，我私讯给你。